盘点躲猫猫4痛苦森林中最炫的技能，哪个最厉害？第一个升级版的道具火炬提灯，在对追捕者使用后，虽然看起来有熊熊烈火在燃烧追捕者，但其实除了好看之外，对追捕者没有一点影响。该追着你还是会追着你。在见到雪莉被小蝙蝠偷袭打倒，该轮到我的第2个道具水之号角出场了。虽然道具看起来很炫，但是就算追捕者被困住，还是会攻击到你。要不是这个小蝙蝠突然消失，不要说救队友了，自己都可能会被打倒。在成功复活了雪莉后，该去找追捕者试试最后一个道具雷之锁链了。看着乐瑶正在被转化，赶紧用道具雷之锁链救他。看着被道具用紫色旋风束缚住的米拉，在他那一脸茫然中，我轻松复活了乐瑶。救援任务成功完成，该溜了溜了。通过对追捕者的这3次测试，大家觉得这3种最炫的道具哪个最好看，哪个又最厉害呢？